什么？一只老人的厨房，他把病的人，我的钱推得一群众。为什么你就随着那秋风，没有说再见，说珍重，没有留下姓和名？请你给我一个说明，是否他也真心怀念这一段情？不要不要不要去的人匆匆，请你为我去问一问他的芳名。恼人的秋风，他把你的人，我的情吹得群众。为什么你就随着那秋风，没有说再见，说珍重，没有留下姓和名？我追着风而去，我呼唤秋风停。我追着风而去，呼唤秋风停。风呀，请你给我一个说明，是否他也真心怀念这一段情？风呀风呀，不要去的那样匆匆，请你为我去问一问他的芳名。风呀风呀，请你给我一个说明。